你会咳嗽吗？废话，谁没感冒过啊？那么你会主动咳嗽吗？这是咳嗽吗？不，这是清嗓子。这才是咳嗽，好像也不难。那么如果你的胸部或腹部有刀口，一动就痛，你还会咳嗽吗？这是几乎所有胸外科手术后的病人都要面临的一个问题。因为胸外科手术大多有单肺通气的经历，手术中有一段时间，手术这一侧的肺就像一个放掉气的气球，是彻底瘪掉的。虽然手术完会重新给它吹起来，但术后仍然需要加强咳嗽，去促进一些边边角角的肺泡完全复张。同时，手术的刺激、肺切除的损伤都会导致肺内渗出，表现就是有痰，可能痰里还会有少量的血丝，这些都需要通过咳嗽去排出来。但胸外科手术无论刀口有多么微创，咳嗽的时候总是痛的，所以很多病人就不知道该怎么咳嗽了。最常见的就是用前面的清嗓子的方式假装在咳嗽，或者像这种声音很响但没用，这不是有效咳嗽，起不到作用，反而喊得嗓子疼。有效的咳嗽是胸部、腹部肌肉和膈肌的联合作用，所以需要深吸一口气，让胸廓张到最大，然后腹部和胸部同时发力，这样才能起到促进肺复张和排痰的作用。这时候伤口肯定是痛的，但不用担心它会崩开，手术切口可不只有表面看到的那一层缝线，里面至少缝了3-4层，单纯咳嗽是不可能咳开的。但痛的确实厉害怎么办呢？我来教你一招。如果伤口在左边，先把右手伸过去按住伤口，然后左手跨过右手臂放到另一边同样位置，两手用力把自己抱紧，这样就可以尽量减少咳嗽时胸廓的运动幅度，减轻疼痛，同时也有助于提高咳嗽时的胸腔压力，帮助排痰。另外，如果伤口比较大，也可以绑个胸带减轻疼痛，同时也能保护伤口。你学会了吗？